运动的合成与分解是高一下物理所学习的一个基础模块。那么在考试当中呢，它可能以这样题目的形式来出现，你能否识别它的一个出题思路呢？今天请姐一个视频给你讲清楚。如果你对于运动的合成与分解的知识点模块还没有那么清晰，一定要在评论区当中666，现在给你准备了一份专属于你的提分资料——运动的合成与分解思维导图，打印下来，可以把它当做记忆的一个地图，知识点上没有任何的遗漏，按照屏幕提示去领取资料吧。如图所示，一块橡皮擦用细线悬挂于 O 点，用钉子靠着线的左侧，沿着水平方向呈30度的角的斜面向右，以速度 v 匀速运动。整个运动呢始终保持旋线是竖直的。下列说法正确的是：这个橡皮的速度大小为多少？橡皮的速度与水平方向是多少？本质上问了两个事儿，一个是速度的大小，一个是速度的方向。那这个橡皮到底在做什么运动呢？我们一起来想一想，它的运动到底有几个部分构成啊？首先，它是不是这个钉子带着这个绳子在不断的往这边走？所以当这个钉子在往这边挪的时候，这个绳就会又往上缩一部分。你能想象到不？这个上面多出来的部分就是下面绳子短掉的部分，就是这块上面多出来的下面绳子少掉的部分。所以其实呢，我们可以确认上面的速度跟下边的速度应该是一样的。对于这个物块而言，我们就可以这么来理解啊。一方面呢，随着这根竖直的绳有向上运动的速度；另一方面呢，它随着这个绳子往这个方向有一个速度。所以现在这个小物块它的速度应该由这两个部分共同构成，并且这个夹角他说了，它是与水平方向呈30度角，所以这个角是30度，那这个角就是60度，这个角是60，这个角就是60度。所以现在两个都是大小为 v 的速度夹60度角，所以这两个速度的合速度就应该大小等于根号3倍的 v， 方向指向这两个的角平分线方向，所以大小是根号3v，A 选项错误，并且它与水平方向的夹角应该是多少度？这里是角平分线，这是水平线30度，那这个是不是也应该是30度？因为它就是和这个斜面夹角是一样，所以它应该与水平方向夹的是60度角，选的就应该是 B 和 D 选项。这个题目就做完了。那核心的呢，就是我们要把它的运动拆解出来。一方面我会随着这个绳子在往上，另外一方面我会随着这个钉子在往斜上方，所以我有两个速度合成就可以得到我的合速度，这就是所谓的运动的合成。那记得关注欣姐，后续还有更多高考物理干货。